阿伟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哎，空投，我要填。咦，空的你抱来干嘛？这是用来引诱敌人的。这能行吗？快跑！快跑！怎么到处都有人打我们？你抱着空投能不打你吗？这样也行，我也要来。哎呀，我的绷带，我的九毫米啊！大佬，不好，大哥，我们又被包围了。哎，别着急，看我苦练的新招式。大哥，你真厉害！丸子啊，小健啊，咦，大妖啊，站住！嗯，什么情况？大哥在干嘛？不知道。那边有敌人，大哥你去火力压制。不去。咦，你现在怎么这么膨胀？那是，我已经用懂车帝 APP 功能扫过了。你们这群只会坐十几万车的人，凭什么对我这个配得上玛莎拉蒂的男人大呼小叫的呢？哈哈哈哈！说穿了，赶快上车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还没上车呢。那怎么行啊？只有玛莎拉蒂才配得上您，坐着车太委屈您了。我们先走了。哎呀！哎呀，我被对面的酒吧客给盯上了。出来受死啊，出来呀、啊、你太嚣张了。怎么办？嘿、hey, 导演给的青岩相机、啊、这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原来如此，你死到临头了。太可怕了，一定是个神仙。哎哎，兄弟，出来看看，出来看看。这姿势摆拍的功能也太实用了吧。是挺好玩的。完了，这把我们一定吃鸡。哼，你不说能吃鸡的吗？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当，大哥，你这么多好东西，给我点呗。我问你一个问题，答上来我就给你。好啊，好啊，你问。听好了啊，我儿子是你儿子的爸爸，我是你的什么？你儿子是我儿子的爸爸，算不出来吧？哎，不要了，哼，傻孩子。大哥，我们又被包围了，怎么办？没事。大姚，敌人已经包围我们了，你先走，我们断后。嗯，我一定会回来救你们的。嗯，这他妈在舔盒子，咱给你溜吧。溜了溜了。丸子，这是一棵许愿树，它能满足你所有愿望。神树，我想要一个三级包。哇，我想要个三级头。我想要个三级甲。哇，我想要点药瓶。哦，兄弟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大哥，你怎么了？没关系，小毛病。丸子，大哥这几天病得特别厉害，吃鸡的时候多照顾着点啊。真的？嗯。阿伟，大哥病了没几天了。什么？大哥，干嘛？这三级头、三级甲都给你。大哥，吃好喝好。什么情况？
小家伙。哎呦，这号卡了吗？嘿，哎，这是行为艺术吗？自拍一下吧。好。哎，不错不错不错。雪花飘飘。大哥，就剩两个人了，找不到怎么办？别着急，我已布下天罗地网，就等鱼啊上钩了。大哥厉害，还剩一对，你说我们这把能吃鸡吗？丸子，今天一定带你吃鸡。好，丸子快来！我说能吃鸡啊！丸子，毒枭来了，快走！坚持住，快到安全区了！来不及了，让我打个药吧。来得及，快到安全区了。丸子，我说来的。决赛圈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肯定是伏地魔。不行，我得想想办法。咦，有了，这样肯定会有人上钩的。咦？我扔的包包呢？难道出现幻觉了？不管了，再摆一个。嗯？再摆一个。怎么回事？大哥，你不要再扔了呀，我的包已经满了呀。滚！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们要干什么？说。空投箱在哪？哼，不知道。脑瓜疼，脑瓜疼，哎呀妈呀，脑瓜疼，脑瓜疼，脑瓜疼。哼，我什么都不会说的，我大哥一定会来救我的。你大哥哪呢？不知道，反正我大哥肯定会来救我的。你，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I love Poland, Poland, I love Poland, why? I love Poland. 我跟你说，空投箱被我大哥拿走了，他躲在 P 城东边的二层小楼里，我带你去抓他。阿切阿切，空投箱好。丸子，我捡到吉利服了。哎呀，别嘚瑟了，快点过来。哎，过来了，过来了，过来了。你。哎，丸子，你也捡到吉利服了。Summer, why is the DJ keep on playing Summertime Sadness? After you go to the bathroom, can we go smoke a cigarette? I really need one. But first, let me take a selfie. Wait, 起来吃鸡啦！速度快点啊，不然等一下连鸡屁股都吃不上了。大哥呢？大哥人呢？可能去前面了，我们去看看。这谁乱丢的垃圾啊？Hello man, 你的三级头不错哦。Hello. Hello, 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.啊，不行了不行了，太热了太热了，这个房间我们进去躲一下。好，你们俩卡好点啊，我在这休息一会儿，太无聊了，找点乐子。大哥毒来了，我们赶紧走。大哥呢？喏，大哥笑成皮皮虾了。别管了，我们带大哥走。好，皮皮虾，我们走。走了。皮皮虾，我们走。去找一个男朋友。And his name is John C.
哥们好肥，快过来舔。